用这个。嗨，嗨，我是 Marco。今天呢，我想跟你们分享一下非常有用的生活小技巧。第一，这个是牙膏哦，然后这个快用完了，你看都没有了。但是先不要扔掉，这个呢，这样里面放点空气，然后这边盖好，你就拿它的屁股这样摇摇。你看哦，出来了，你这样摇一摇应该还可以用十次以上。除了牙膏以外什么都可以哦，洗面奶、护手霜这种的，你快用完的时候这样。那么第二，还是用这个牙膏。你们有没有觉得浴室里面的镜子呢非常容易模糊掉，你就这样直接把牙膏涂在镜子上面，那就看没有涂的地方很容易模糊掉嘛，但是涂这个牙膏的地方是不会模糊的。 OK， 第三，还是用这个牙膏哦。你看这种茶杯里面有污渍，涂这个牙膏擦一下，那就很容易掉的。你就用点小小的，然后把这个擦一下，干净了。OK， 第四是用这个小票，这个是超市买东西的时候给的小票。这个小票呢，用这个上面的打印的面擦一下你的指甲，那你的指甲会很亮很亮的。就这样，我擦了左手，这个是效果。OK， 第五是用塑料袋。这种塑料袋呢，其实有吸油的效果，所以呢，你的脸上很油的时候，头上很油的时候，或者是你吃东西了以后，你的手上很油的时候，你直接用这个塑料袋擦一下，这样就可以吸油了。第六呢，用这个项链，你把项链带出去的时候，特别是旅游啊什么时候，这个项链呢非常容易缠在一起，很烦很烦，是不是？所以你就把它带出去的时候的话，用这个吸管，我稍微把它剪一下，然后就这样，这样带出去再也不会缠在一起了。 OK， 第七是穿牛仔裤的时候呢，太紧的话就穿不进去，但是呢你就躺在床上，你就躺下来的话非常容易穿下去，你们试一下。 第八是切洋葱的时候呢，不是很刺眼的嘛，所以我是先把它放在冰箱里，把它冰起来再切，然后切的时候呢，我是切掉了，很快就把它放在水里面，那就洋葱里面的刺眼的成分呢都会化在水里，所以你的眼睛不会痛的。如果可以的话，你就把它直接切在水里面，这样的话就最好了。第九是在日本去星巴克的时候，如果里面有没有人点抹茶拿铁，然后点的时候跟服务员说 Old Milk， 就是全牛奶，这样的话你的抹茶拿铁会更好喝更浓一点，因为他们平时的话是放热水的，这样的话会有点淡的。我不知道中国的星巴克的话可不可以这样讲，有机会在日本去星巴克你们也可以试一下。第十是在日本用取款机的时候，如果你想取一万，一般直接按下去一万，是不是？那就会出来的是一万的纸币，但是你按下去的时候呢，按十千，这样按下去的话呢，会出来十张1000块，你取钱的时候可以这样按下去的哦。
OK， 第十一个是用，这个呢，在中国或者是日本的话卖的比较少。这个是呢，免晒的美黑栓，就是欧美人用的比较多，就是涂在身上你显得很黑的那种。亚洲人的话用的比较少，因为亚洲人喜欢美白的嘛。我是在淘宝买的，应该是美国进口。我的用法是跟一般的人比较不一样，我来分享个小技巧。我是这样的地方，头发比较少，然后就涂这个美黑栓，这个是效果。除了用在头皮上面，还可以用在脸上。你想显瘦的话，就涂在这种地方呢，或者是涂在眉毛上面，可以把它弄得粗一点，或者是涂在这种鼻子上面呢，可以把它显高一点。然后这个的话是洗不掉的，一般的话效果是几天到一个星期左右，会越来越淡的，所以你也不用天天涂，而且去游泳的时候也可以用。 OK 最后一个是用这种的密封塑料袋的时候呢，你就把食物就放在里面嘛，这样的话比较难密封嘛。我是用水，然后把它放在水里，你看这样就可以密封了。那么今天我想跟你们分享的就这些了，如果你们想看第二期的话，在评论里面写一下告诉我。那么下次见，拜拜。